感谢大家送的礼物，谢谢大家。谢谢媳妇儿送的玫瑰花，谢谢。比心儿比心儿，媳妇儿，嘿嘿。嘿嘿，随便交，交个灯牌最好了。咋了，媳妇儿，你交定金了？你都那么多月饼了，还要？你这一块，这蛋黄馅的是吧？咱一会儿给你打啊。